大家好，我姓展，我今年48岁，这是我的未来的儿媳妇儿甜甜。谁认定的儿媳妇儿？我定的。您儿子定了吗？我儿子一般都是听我的。我今天要不是来这个节目，我都不知道我儿子说了这么一个。你没见过他呀？我没见过，这今天第一次。那你见了以后你感觉？我感觉不是我未来的。为什么？你看他那样职业车模，让人听了我是接受不了的。而且我要说，阿姨，我的职业，我并不觉得我职业有什么错。你穿的多么暴露啊，现在谁喜欢车模呀？整天在外面，有时候半年两三个月都不回来，谁知道你一天在外面干嘛呀？您不知道，您儿子知道啊。我每一天都跟他生活在一起，而且我忙碌的时候，我只要有空闲都是跟他通话，他知道我的一言一行。你现在就每天跟他生活在一起，可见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女孩，野女孩。如果我是野女孩，我就不止跟您儿子一个人在一起了。如果她不是您儿子的女朋友，就这样好看吗？太暴露了，我不喜欢，我绝对不喜欢。我今天带甜甜去，让她知道这是我儿媳妇儿，未来儿媳妇儿。你像她那样的示威的，我是就让她知道，她和我这个儿媳妇儿是相差18000里。你不可能的，你就是那第三者。我跟你说，我第三者，阿姨，请您注意您的用词。我给你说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们家的甜甜和我儿子呀早就成我儿媳妇了，就是因为你煽风点火。阿姨，你说的太过分了。首先我跟他在一起之前，我根本不知道他交往个女朋友，无论什么原因，我如果知道的话，我是不可能跟他在一起的。而且过后他也说了，他不喜欢甜甜，是您嫁给他的，他是为了尊敬您才这样。您能不能尊敬一下您儿子呢？我挺尊重我儿子的。那您如果尊重您儿子的话，请您放过他。但是你尊重我的话，你现在我请你离开我儿子。你看这么犀利，这整天在外面现在见光识广的这么厉害，像你这么厉害的我根本接受不了。美晨，不要忘记了刚才开门之前说的话。阿姨，我想说，如果说您现在上来对我有一点点的尊重的话，我现在我不会是这个语气对您说话。你刚才也说了长辈吗？但是我起码说，我出于我的言行，我没有过激的词语啊。可是阿姨，你也听到了，他都是用什么样语言来抨击我？确认一下，阿姨，你到底是讨厌他的职业，还是讨厌他这个人？他这个人，他这个职业，我都讨厌。像车模这种职业，抛头露面的，有时整夜不回家的。站到那儿，这个人看呀，那个人说呀，今天哎多少钱呀？哎，实际上是指着车，哎多少钱是指着人多少钱？你在那边干什么勾当？谁知道啊？阿姨，反正摆都是这样的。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阿姨，这样啊，这样啊，这不是主要问题。其实这个问题呢，我觉得哪个行业里面都有坏蛋，对不对？这个我先不说，我觉得得先弄清楚这事儿，这两个女孩到底谁是正牌女友？甜甜和我儿子认识都一年多了，都交往一年多了，关系都处得不错的。谁介绍？后来就经过认识，是我介绍的。我这个人呢，反正家庭也是不错的，经济也挺好的，所以说我就想给儿子挑一个差不多的，也孝顺我的，就是那种。那我问甜甜吧，处得怎么样啊？一年多，一直都很好。好到什么程度？我想说，如果好的话，现在会跟我在一起吗？他喜不喜欢我，我心里明白。你明白的话，现在在我身边。你有我清楚吗？我不知道到底谁清楚。就是自从认识了你以后，我儿子现在变得一点都不听我话了，叛逆了，而且还会顶嘴。我想说，原来我儿子都，我想说，我每次都劝大海，我说您一定就是跟您说话的时候，在介绍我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用词啊、情绪。我一直说，他毕竟是你母亲。但是我不知道他怎么跟您沟通的，还是说您根本就不想跟您儿子沟通我？但是，我绝对没有说在中间说让你儿子说一千道一万，我真不喜欢你。好，我们先不吵了啊，我们先不吵了。甜甜，跟我换个位置，跟你换个位置。我问你的问题，说清楚啊。你说一下，你说你跟他交往了一年，跟大海相处的不错。对。那怎么会有他呢？你们分手了吗？还没有分手。那提了分手吗？大海，他刚提出分手的。什么时候？什么叫刚提出分手？你让他先说，我们好好听。就是最近一段时间，我们儿子叛逆，越来越叛逆。我们先听一下啊，什么时候提出的分手？
就最近这一个月。他提出分手的原因是什么？他说他喜欢美辰。嗯，那既然他都背叛你了，你还这么死乞白赖的？那是因为我心里还有他。大海跟你相处了一年，多多少少是有感情的吧？我现在就揣摩大海是不是因为是母亲介绍的，而且又特别怕母亲才将就跟你在一起。你作为一个女人，你应该有直观的感受，这个男人到底爱不爱你？这一年的过程当中，你们到底到了什么程度？我觉得他们两个相处让他自己说，让甜甜自己说。他只是能遵循阿姨对我的感觉去对待我。哦，完全是属于一种同情包容。哦，那你很清楚，你很明白，大海是因为听妈妈的意思才跟你在一起。他跟你明着表露过这样的意思吗？说过吗？之前有说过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近半年你跟大海是怎么交往的？就认识了他之后？只是偶尔见面吃个饭。他跟你说过美成的事吗？除了分手的时候说，之前有没说过吗？有提过，但是我不想听。那就是单方面。大姐啊，这很明显了，这甜甜也说了，其实您儿子是不喜欢他的。但是我觉得感情是可以慢慢培养的。你想，在我们那个年代都没见过面，就是给介绍，然后感情不是慢慢培养的吗？我相信我儿子会选择他的。阿姨，现在不是您这个年代了。你别给我说那么多了。不是，你刚才都说了，感情是可以慢慢培养的，是吗？是。那你们俩的感情也可以慢慢培养。对吧？对吧？反正感情是可以培养的。你说他个车模那么多好的，他不嫁，非要嫁我们家。我怀疑他真的是看我们家产了。所谓一山难容二虎，如果将来有机会要组成家庭的话，母亲和美辰，你们俩的关系必须要去好好的去调整。以他这样的长相呢，通常没有老人缘，比较狐媚啊。那这样的话，其实我很无辜，因为我长成什么样不是我自己决定的，是我妈决定的。但是呢，相由心生，你的妆、你的颜色、色彩是可以改变的，还有你看人、你的动作。第一印象你就输了，你今天的装束特别不适合跟老人来告白，我觉得大概应该穿成我这样，比较端庄的连衣裙。因为我知道我婆婆本来就是最反对我的一点就是工作的这一方面嘛，所以说我今天上来告白，我就是想让她彻彻底底的接受我，所以说我就是想让她看到我平时我工作就是这样，那我就这样让她看到。你这样她是完全不能接受的，你要让她看到你希望她接受你，你为她而做出了一定的调整和改变。我现在看出来了，不仅仅是职业的问题，而是你比较不能站在对方的角度考虑问题。美辰，虽然说我觉得你很多时候表现出来的状态是对大海的爱，但是你对阿姨真的是不够尊重的。你敢不尊重我？像如果以后嫁到我们家，还闹得我们家鸡犬不宁啊！阿姨，我天天吵架。我承认，我今天态度是有些着急，但没办法，我这个事情已经压抑我半年了，我真的非常着急。但是我想说，如果我真的进家门的话，我不可能不尊重你。阿姨，我给你支个招，你就放这个时间让他们俩去相处。你所看到的问题，如果真的对于他们俩而言是问题的话，那他们俩之间一定会有矛盾的。所以你不用着急，你现在不用去强行的拆散他们，你越拆散他们，他们俩抱得越紧，让他们自己的矛盾上升为主要。对对对，但是我儿子那种性格是懦弱的那种。我想说，阿姨，真的，我今天来这个现场到这个节目，当时报名的时候我很纠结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不是尊重您，我不会到这儿来。那行，你喜欢儿子，你尊重我。我现在，我就让你别干这个车模的这个职业，可以吗？这就是你对我的尊重。阿姨，我也问你一句，我就不喜欢这样。我不干车模，我做不了别的行业。那么我到您家，不还是成为您家在养着我？你不是还有理由在说我吗？归根结底，你可以，我给你钱可以做别的呀。你给我钱是您的钱，不是我的钱。来，是你的钱，我觉得你钱有点不干净，我不喜欢那样的。是啊，你就是觉得说，那你这样，阿姨，你就有一些无理取闹了。归根结底，不是说我职业我人怎么样，而是说你就是不喜欢你那种。哎，这你阿姨知道有一句话吗？心地善良，嘴上严，
心不饶人，嘴上贼，所以我们宁愿要个抬杠的鬼，也不要一个嘴甜的贼。这个女孩要真的要觊觎你的家产，她肯定不会像今天这样跟您对着干。美晨认为，未来婆婆对她的不认可是职业所导致，所以与男友大海商量后，美晨决定单独和大海的母亲展阿姨对话。但没想到的是，展阿姨居然会带着内定的前女友来到现场，尴尬的局面让在第二现场的大海措手不及。但是关键的人没出来呢，这男人怎么老是跟缩头乌龟似的，每次都是女人上来让男人躲在不。我们的编导告诉我们，大海在第二现场，我们把第二现场打开。喂，你好，是大海吗？啊，是，你好。你怎么在第二现场啊？我觉得我还是在第二现场比较好，我觉得我去第一现场会比较尴尬。你怎么还戴着墨镜呢？其实说实话，我今天来到这儿也是因为出于对这两位在场的三个女人的负责，所以我才来的，所以我不想让太多的人进。但你老躲在后面也不是个事儿啊。来，我来问你几个问题，大海，你到底爱谁啊？那一定是美晨啊。大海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啊，甜甜这么好的女孩，你看她什么呀？大海，我想问你，你既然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跟我在一起那么久？而且在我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还跟其他女孩在一起，你这不摆明的劈腿吗？请你放过他吧，你不要每次都这样逼他。我现在问的是他。哦，我觉得我必须得说一下，我觉得我妈一直对美晨都有误解，从她没开始了解这个人开始，就已经心里面就已经有排斥了。其实美晨是一个特别照顾我心情的一个女孩，比如说她的服装问题，那就是其实在这之前她跟我讨论很久，她要不要上来穿的是那种平时我们在一起的时候的服装，但是我就是坚持，我就跟她说，你就按照你工作的状态这样的服装穿，这样上台，因为我觉得我如果想让我妈接受她的话，就要接受她的所有。其实甜甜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包括她对我对我妈都挺好的，但是我不喜欢他，我也很早的就表明过立场，这件事情自始至终都是我妈在安排。你能来到现场吗？我觉得来，把第二现场关了。来，我们回头。事情很清楚，但是很难办。难办的是清楚，是因为大海已经有明确的指向；难办的是大海不敢，他连到这儿来他都不敢。虽说美晨虽然赢得了他的心，却没有赢得他的胆。我最想的是对甜甜说一句话，人家大海话说的不能再明白了，根本就不喜欢你，而且人家已经心有所属了，你还待在这干嘛呢？浪费你的宝贵青春。你要是想嫁他妈，我觉得你是有胜算的。你想嫁大海，你这完全就是白日做梦啊，你赶紧换片子吧。我不这么认为。确实，我也觉得在整个事件里边，其实最需要做出选择的人并不是大海，而就是甜甜。因为甜甜现在已经很明显的看到，就大海他并不喜欢这个类型。你想知道一个男人要培养出感情的话是不太可能的，而且你要跟他生活一辈子。我觉得当下做出选择的人应该退出的就是你。我接下来问你们三个人一人一个问题。甜甜，你爱大海吗？爱。大姐，你爱大海吗？爱。美晨，你爱大海吗？爱。我觉得你们三个人都不爱。真正爱一个人，不会逼我爱的人做出抉择。但无论如何，这个儿子还是要见面吧。
话虽然这么说，我们不会逼着我们的爱人去做出抉择，因为做出抉择之后，我们都不会有预期的幸福感。多年前，为了给儿子创造一个好的未来，展阿姨下海经商，几十年的奋斗攒下了丰厚的家业，而大海的学业、工作和婚姻都是母亲一手指定安排。直到遇到热情火辣的车模美晨，儿子第一次叛逆。那么，长期听从母亲安排的大海，会有勇气来到现场吗？你们要不要大海来呀、啊？当然。你们谁去开门？我去开，我的儿子我去开门。问你几个事儿。儿子如果坚持要跟美晨在一起，您怎么办？那他就像要让他向甜甜说一个理由。说个理由？嗯。你就可以接受了是吧？也不是接受，我也保持就是看大家的。平心而论，除掉职业和刚才台上的表现，就这女孩她到底有哪儿不好？我第一眼一见她那种就像你看她妖娆多姿那种感觉，我是一点都不喜欢，从那我就有点反感。所以阿姨，我建议你不管今天结果怎么样，回去读一本书，这本书的书名就是你，这是一本名著，叫傲慢与偏见啊。好，大海会不会来到现场？我们一起倒数五个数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按键。张编导说，您儿子怕面对这么多人，所以呢他想单独跟您一个人说。他儿子还算挺聪明的，知道症结就在他那儿，没必要面对天。那你们俩先休息一会儿吧。好，大姐啊，你看你儿子都怕了，要跟你一个人谈，形势很严峻。我估计您儿子长这么大，你没跟他在这种公众场合说这么严肃的话题了吧？来，让我们再次倒数五个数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按键。先介绍一下自己吧。大家好，我叫朱大海。为什么决定一定要跟妈妈谈？我觉得这个事情从头到尾，为什么今天会站在这个舞台上的原因，都是因为我妈。我觉得我首先得先把我跟我妈的事情解决了。好，那你就自个儿解决，你自个儿说啊。我估计你这些年都没有这么跟妈妈说过话，今天把它一股脑的说出来，因为这有可能决定你将来自由的命运，好吗？接下来舞台交给大海，接下来是大海的告白时间。妈，其实这段话我已经想跟你说很久了。其实我知道你为这个家付出很多，我也知道我从小到大你一直都在，就是点点滴滴的事情你都在为我操心，真的，从学习到工作，每一件事情都是你来帮我安排，甚至到感情，我期间交过两个女朋友你都知道，然后你不喜欢她，你不喜欢她们，我这也是为你好啊。妈，你先听我说好吗？你不喜欢她们，那好，那我去让她们去做改变，让你能接受她们，但是你还是不喜欢，那好，那我选择跟他们分手，
我为什么会跟他们分手的原因是因为您，我尊重您。之后你把甜甜介绍给我，我还是一样，我用心去感受啊，我尽量的去跟这女孩交往，希望能达到您满意合适的这个想法。但是我发现不行，我真的不喜欢甜甜，甜甜不适合我，我喜欢的人是美晨。那你那时候怎么不早说呢？我刚给你介绍你就说呀，你现在你怎么面对甜甜啊？那么好的女孩，妈，你永远都是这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每次不管说什么，你都是打断我，然后你就会把你的想法强加在我的身上，从小到大一直都是这样。为什么你就不能认认真真、仔仔细细的听听我说？就比如说今天你把甜甜也叫到这儿来，你让甜甜怎么办？人家一个女孩，就包括美晨，为什么美晨今天会来到这儿？所有人为什么大家聚到这块的目的，您能不能为我想一想，也为大家都想一想？你让两个女孩怎么办？我无所谓，真的。但是甜甜以后怎么出去？美晨，我知道你不喜欢美晨，但是你到底是不喜欢美晨的职业，还就是不喜欢美晨这个人，还是说您就喜欢您自己心目中的那个准则标准？那你说你怎么面对甜甜啊？以后你让我怎么面对人家呀？这么好的姑娘，对于甜甜的事情我自己处理，我们年轻人的事情我们都自己处理。甜甜的问题，我觉得可以把甜甜请上来，我当面跟她道歉。首先我承认，在跟你交往的同时认识了美晨之后，有那么一段时间是在同时交往，这是我的不对，我跟你道歉，对不起。还有，我知道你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我也知道你对我妈很好，包括你对我也很好，但是我一早就说过我们真的不合适，我也真的不喜欢你。我相信你这么好的女孩，你一定会找到比我好一千一万的人。我最后还是真的祝你幸福。大海，既然你都不喜欢我，我也不会再喜欢你了。但是我跟阿姨的感情会一直不变。我现在能说什么呢？甜甜既然原谅你，我能说什么？反正是这样，你以后过好过累，你别怪我就行了。别说当初，哎呀，你那时候年轻不懂，有些什么没给你说。反正你自己的事你自己把握好就行了。真的，我觉得我妈能说出今天这样的话，其实我挺惊讶的，因为她从来都没有这样的状态跟我说过话。包括我今天刚才情绪有一点控制不住，其实我也没这样跟我妈说过话。在这儿我也对我刚才的态度表示道歉。是我儿子呀，我怎么能让咱们决裂是吧？但是我想说，我觉得我妈不拒绝不阻碍已经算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我谢谢。我去找我的幸福了。这个结局貌似还算挺完美的。
大海呢去寻找他的爱人去了。既然儿子，我觉得既然他选择了美晨，我能有什么说的？我也就这一个儿子，我也很爱他的。嗯，只要他觉得他幸福就行了。哎，我能有什么说的呢？对，就是这样。对，阿姨，我觉得从今天起，您跟您儿子的关系应该说走向了一个新的境界。但我也希望您跟您的准儿媳也可以走向一个新的境界。我真的劝您一句，其实他很真实，很实在，敢爱敢恨，挺可爱的。我觉得装淑女扮白兔，不如走好自己的凌波微步。一个好的儿媳妇真的可以不走。